咱们可以理解到，肺是像2个大海绵一样。那么在早期的情况下呢，这种肿块呢，甚至像花生或者是核桃大小。那么患者常常是没有感觉和症状的，因此呢，是需要筛选出一定的高危人群来进行进一步的诊断和鉴别诊断来确诊。这种高危人群呢，分为年龄是要大于45岁，而且有重度吸烟史，而且有肿瘤的家族史的这种患者，是需要进行CT 检查的一个筛选。肺癌患者为什么会出现咳嗽呢？主要是由以下2种因素与决定的。那么首先呢，我们知道肺癌的大多数情况下是由支气管黏膜上皮细胞的这种恶变而引起的。那么它对支气管黏膜上皮细胞的有一定的刺激，这种刺激呢，当然会引起的咳嗽。另外呢，由于肿瘤所造成的机体的免疫力和低下，另外对气道的一个阻塞，可以引起肺部的继发的一个感染。这种感染的情况下呢，当然也可以诱发肺部的一个咳嗽，还有可以引起胸腔积液、心包积液，